我不希望我的另一半太被动。因为我在感情中是一个比较偏主动的人，然后呢，我觉得现在大家的工作都很忙，所以我希望我们双方都能主动一点，这样我们的生活比较有情趣。小黑，哎，男嘉宾你好，就是你提到这个话题，我个人认为我算是比较主动的，一直有一个冲浪的一个男的，我很喜欢。我们两个认识就是我去加了他微信，我加他微信的时候就跟他说，我说我看上你了。你这个不叫主动，你这个叫攻击性。是吗？我看上你了，怎么说？你快点，快点，怎么说你？没有，太吓人了，你这个。不是，他对我一直都不太搭理，他也不是说不搭理，但是就是要隔很久才回，所以就我也很好奇，就在男性视角看来，这种女性的主动是怎么样的？我认为在男生视角看女生的主动，首先要看这个男生喜不喜欢这个女生。如果他喜欢这个女生的话，可能对方主动发微信啊，或者主动约她吃饭啊，在他看来就是刚好达到了他喜欢的样子。他的意思就是说那个男的没看上你，只是单纯太伤人了。没事，太伤人了。我觉得亲密关系当中男生主动一点符合一般人的感受，在这个关系上女生如果主动一点，首先显得更有情趣，第二他就会让事情变得简单的多。但是你这个略微显得有点吓人，你把那个话改成我有点喜欢你，哎，一定要有点啊，有点退路嘛，对不对？这就好一些。